海底已经发布了，我在这边请务公告，请务公告。轩岚诺台风来势汹汹，一道道大浪拍打岸边，基隆北海岸观察到6米的巨浪，海巡人员及警方加强巡逻。风雨越来越大了，马上离开，马上。谢谢。市政府的部分已经将我们一些岸际的主要一些区域还有港口划为管制区，那请民众尽量不要靠近那个岸边。台风的威力使得基隆市区刮起7到8级强阵风，造成一处建案工地鹰架倾倒砸落路面，所幸无人受伤。在本市中和路某建筑工地大楼外，鹰架及广告招牌有倾倒掉落道路之情形。本所同仁到场后，立即摆放交通锥及爆闪灯，并拉起警戒线，实施交通管制疏导。受到外围环流影响，2号开始持续降雨，双溪与贡寮地区水位逐步回升，渴望解决基隆的缺水问题。前阵子水已经低到差不多60以下了，在1天以内就已经就已经升到62公尺了。台风在1、2天的话，可以暂时疏缓一些水的问题。3天的总雨量大概预估会来到300到400毫米，雨量其实都有达到豪雨的等级。那其实这个雨量也是蛮容易会有致灾或是积淹水的情况，那所以也是害怕说这个雨量突然下得这么大，然后对都市的防洪系统其实也是一个蛮大的挑战。由于日前基隆缺水导致土壤干燥，基隆市府要求公务处加强戒备曾发生坍塌的杠子寮边坡，避免因降雨导致土石滑落造成灾害。台新闻蔡佩颖、邓英忠基隆报道。